好，真的好，好，那你再跟他调一下。大家好，我们又到了每个月一次的台南七四图书馆的活动了。那我们在那个课程活动之前呢，我们先来向这附近的能量先来做问讯一下，然后大家请起立一下。好，一问讯，再问讯，三问讯。请坐，然后我们也用热烈的掌声来欢迎我们黄老师，谢谢。好，谢谢。来，那个各位先来上面带一下什么活动？哎，快速带一下，想看带什么东西6根哈，可以让他们稍微有概念哈啊，身体呢有活动就有动能，就有热能，就有胃能，就有光能哈。我们先做什么？大家起立，你现在就这样体验一个心灵力。这可以开发哈，我们的假设你有读数哈，从手拍出来最好啊。所以做在心灵力好了，36下。开，对，开始。阿弥陀佛1，阿弥陀佛2，阿弥陀佛3，阿弥陀佛4，阿弥陀佛5，阿弥陀佛6，阿弥陀佛7，阿弥陀佛8，阿弥陀佛9。阿弥陀佛10，阿弥陀佛11，阿弥陀佛12，阿弥陀佛13，阿弥陀佛14，阿弥陀佛15，阿弥陀佛16，阿弥陀佛17，阿弥陀佛24，阿弥陀佛25，阿弥陀佛26，阿弥陀佛27，阿弥陀佛28，阿弥陀佛29，阿弥陀佛30，阿弥陀佛31，阿弥陀佛32，阿弥陀佛33，阿弥陀佛34，阿弥陀佛35。阿弥陀佛36，接下来的体耐力，往前的时候啊，手把它举高往下；往后的时候啊，手往下，然后，五指把它伸开一点，然后大力的敲打，把你那个身体的神经、血液细胞那个脉络把它敲开，这样。那做2次，先一次21下。你看哈，假设那个手很红的话，表示你这个有热脑。好，还好，对，有热脑还好，血还好。你们其实你平常在动的话，对，这个像这有白板的这个表示这个哈，这个里面血液都还不足。有时候我们慢慢有贫血的来嘛哈，你透过正确的运动，带，有时候哈很明显就会慢慢改善了。啊，可是就是不能够紧。好，不能够紧，好不好？所以我们在最后一次，在最后一次，尽量你读数排出来之后呢，虽然这是我们的手、我们的脚哈，你看呢，你假设身体有疾病的话，你排出来的话哈，像在我们的整个大头，这个是头部的问题，有的人会从这一只手特别痛，这就是我们的什么松果体跟下视丘这里，就这一节，这里就会特别痛，所以有的人这个扣扳肌手有没有？还有手腕隧道这边都是直接会跟我们的这个脑下垂体这边有很多的状况。OK， 所以你看哦，比如说你小腿哦，你这边有的人痛到这边，其实有时候是你小腿的静脉出问题，也叫的其他的心脏，对吧？这是我们的肾脏，这心脏呢，因为肺部跟这个地方中间又有，所以它很维系哈。好，我们再做一次哈，来再快速拍一下哈，感染身体有疾病的拍出来。要把意念挂在那个白金室哦，先往前。好，预备。快速21下，大力拍，然后练卡吧。你越痛越效，那效果就越好。对，21下而已，就是快速把你的气排出来，这个脚稍微半蹲一下屁股稍微翘出去，把毒素一卡对，所以你有两下不会观想的，你可以观想我身体里面的，不管有癌细胞都黑气比如说你胃特别不好，你子宫特别不好，你头特别痛，你就说下指令，我在拍的时候你就从脚下涌泉穴出去，这样理解吗？从涌泉穴这边的脚下有一样是有脚的地方，那这是我们的下半身，这是我们的乳腺，这是我们整个的气管。虽然去拍的时候呢，你要记得头部呢是从这边开始动的，所以我们现在将毒素排出来的时候，就是一定要手
拉开，手拨开。那这个扑是专门可以治疗水肿的扑，啊，所以你在拍的时候要拉开一点，拉开一点。对，因为我们每次来这边有限哈，那雪儿很棒哈，雪儿呢非常那个善心善念的哈，还有易贵，对不对哈？敏秀，对不对？还有慧华，你们真的是好好的学呢哈，你就慢慢你就真的可以找到你自己，甚至有时候你可以看到为什么三世因果这么可怕，你以后就可以真正用白净式了。好，非常简单的白净法哈，所以我们今天无论如何，还是要让你们操练，把扣中熟练一点，好，一定要熟练，因为对你们有帮助。漂亮月珍，哇，大家好 ，OK， 来，我们先来动一次哈，一样哦，这个地方哈，这两只是针对下半肢的水肿，这两只是上半身的水肿，这两只是下半身的水肿。好，再看一次哦哈。这两只，我们是不是拿出来之后两只，对不对？这就是比较好记，有没有记的合谷穴？这两个扑就是我们上肢的病，这两只奔，这两只的里面这两只是针对我们的什么？上焦、下焦的病。学了知道哈？好，那我们开始来拍一次哈，快速的拉开，对，快速拉开哈。开始。阿把一，阿把二，阿把三，阿把四，阿把五，阿把六，阿把七，阿把八，阿把九，阿把十，阿把十一，阿把十二，阿把十三，阿把四，阿把五，阿把六，手越痛也越笑，快点笑，很好。很好。你手越痛哈，你看这次有出来的话，最好里面有气瘀的全部都要拍出来。哦，所以我们在这边哈要记得，假设呢哈人的心念上哈，像之前这么多的人当中，你没有办法专注的话，还是有状况的，所以没有关系。你只要记得，你们好好的学，到有一天呢哈，人们瞪铁心都会笑笑的，而且你现在越学呢，身体一定会越健康。好，大家坐下来，谢谢，各位谢谢，谢谢。你们身体呢哈要健康，首先一定要有正确的一个灵性哈。那有3点呢，一定要记下来。从今天开始，你要灵性呢哈。你们不要赚1亿啦，你不要赚2亿，也不要赚3亿，也不要赚4亿，赚呢一生呢哈，要钱就有钱，应用钱无缺，好不好？愿不愿意？愿意。啊，让自己随时身体都很健康喜乐，愿不愿意？愿意。那愿意让到时候自己走的时候，离开世间的时候呢，一样这么清安自在的回去，愿不愿意？愿意。所以你要不要呢？每次我们来上课的时候呢，你要记着，但是这3点一定要特别记住，好不好？每天早上起来，每天都我说不能够断哦，早上还是晚上还是中午，你就是一定要记得这个动作一定要35分钟，这个叫什么？对，这个要记得啊，怎么做呢？比如说你现在有疾病的人哈，你要试着怎么做呢？这个动作一定要记得，每天35分钟就可以了。那怎么做？很简单，就是这样子。先快速的跑，阿弥陀佛1，阿弥陀佛2，阿弥陀佛3，阿弥陀佛4，阿弥陀佛5，阿弥陀佛6，阿弥陀佛7，阿弥陀佛8，阿弥陀佛9，阿弥陀佛10，竞走。阿弥陀佛1，阿弥陀佛2，阿弥陀佛3，阿弥陀佛4，阿弥陀佛5，阿弥陀佛6，阿弥陀佛7，阿弥陀佛8，阿弥陀佛9，阿弥陀佛10，跑慢走。阿弥陀佛1，阿弥陀佛2，阿弥陀佛3。阿弥陀佛4，阿弥陀佛5，阿弥陀佛6，阿弥陀佛7，阿弥陀佛8，阿弥陀佛9，阿弥陀佛10。就这个动作，快跑、竞走、慢走，就这样子，你的脂肪就燃烧了，心脏病呢也会慢慢好起来。哦，那你假设呢，在外面的时候，有时候你就这样子一直走35分钟，这是不是竞走？我们看到是不是竞走？就这样子，你就一直做35分钟，每天哦。今天做，明天做，后天做，大后天做。你每天一直做的话呢，你这一块呢，哈，很容易造成高血压，还有什么50间，还有什么心脏病，还有什么肝脏，还有肾脏病，还有什么脂肪太肥胖的人，还有什么屁股的腰有问题的人，再来什么胰脏有状况的人。你每天做到累积2个月、3个月、4个月，你的身体你就会看到有明显改善了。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你随时随地呢，哈，跪下来折叠。无论你呢电视看完累了，你也可以这样子，就快速折叠。快速折叠，啊，折叠就是这么简单。可是你觉得你头很痛，你就气憋着，吸气憋着，就一直念阿弥陀佛，一念快速念，就快速的一直念，念到呢，哈。
气都已经快受不了的时候再打开，所以你往往有头痛的人，或者是呢高血压引起的头痛的人，对不对？久了之后呢，你这头会开，开了之后呢，营养呢鼻子有问题的人他就会开了，快速这样子理解吗？这样可以理解吗？对对对对对对。气啊，那个噗出来，啊，你的肝吼，你里面有毒素对吧？啪就开啊，还有你耳朵常年耳朵听不到的，它就会一直崩，毛细胞还有一堆开啊。这是第二个，第三个，我看到时钟就为时钟扣钟，我看到太阳就为太阳扣钟。我们现在已经看到很多莫名其妙，他们的家本来小朋友一直都有问题的，在欧洲一直都有问题，结果他自从呢一直这样子扣钟之后，很神奇。妈妈呢，看到小孩子也变了。更离奇的就是呢，你平常呢忧郁症很严重的，常年在吃药跟躁郁症的，20年过后，你看现在开始呢，没有再吃药了，就扣钟，甚至妈妈90几岁了她不知道往哪里去，她就很奇怪，帮她扣钟而已，真的可以看到她妈妈将来去哪里也很清楚。就扣钟而已，结果这次呢很细讲反复，让我真的有认真回去扣钟，他就让我知道。所以你看雪儿有认真，而且不矛盾。不管你现在学的，比如说你在慈济的都不受影响，懂不懂？反倒会在里面帮你加分。不管你在菩提道次第广论的广论，一样都不会冲突。不管你在太极门的，其实不会唐突，这样理解吗？也没有所谓对不起谁，因为我只是教你们正确的身，就是我们深度的灵魂。再来呢，你的身心就这么简单。这样理解吗？所以扣钟你自己都不会念，很可惜啦。有常念的请举手。敏秀会话。这个叫他的灵魂叫3次，自己叫3次来，叫名字叫3次。黄叶珍。太好了，你回去你就是记得，你比如说你看到。好的，你也帮他扣钟，不好的你扣钟。你到一段时间之后，你会看，你越老的时候，你的大脑很神奇，自己好不好？反正这个也不用花钱，对不对？你也不用去哪里拿，对不对？是不是？我们有那个文字帮你写好了，你就回去念就好了。华记，你伫念讲你有感觉因为你有背牌时阵，至少你可以念出，对，是不是可以念出一篇文章，对不对？对。那我希望说，我们用这样子的一个文章。那你们待会呢？来编，打扣钟编，看看用小苹果来编好了。陈奕迅没有来，他们2个发烧。是哦。对啊，陈奕迅也会挑小苹果。哎呀，这无叫来调，那会使。来啊！哎，感冒啊，要休啊。边永清跳一跳我们待会来做一次，编一下看你怎么编。法师向前。你们待会来编看看。你讲扣钟你有这些吧加强你的上面阿赖耶识，再加强你什么？你们的大脑记忆体。所以像这个吧，对不对？你就被你的大脑打死了。没有，伊是快板的呀。小苹果快板。说会这样子。节奏感很好，你先套用一次看看，我们来把这些字套用进去那你念看看，看有没有办法快到很快的。其实我就是看你们的舌头啦，你的舌头快的话就很 OK。舌头我昨天就我找了一只英文文章就无用的因为你知道那个什么荔枝是不是很燥？再加上你买咬掉的时候，你得破掉了嘛。舌头、舌尖。那因为昨天他们我们要回去的时候他们就有冰箱是不是有几颗那个荔枝？对，就咬到，就那边他们就说好吃。我想说因为还在等回了这个舌尖起来，是不是因为呢早上痛到，你知道那个舌尖整个又发红，又一直什么痛，是不是讲话它就会痛？结果我就下一个指令，假设我是因为昨天讲错话，还是我情绪呢哪个地方呢有去影响到别人的，
假设我错的话，让我真正的呢，我愿意承担。那假设没有错的话，就让我马上好。他讲完之后就好了。啊？舌头啊，你懂我意思吗？因为他早上起来一点起，红到又破掉，那个舌尖那个地方嘛，我就下这样的指令而已，我就扣中一遍就好了。你们完全没有什么，谢谢，没有发生什么事情，这样你理解吗？而且我的每个心念呢，我都是站在对方，因为呢，那天那个晚上就是处理，因为他们之前呢，很用心，就是因为他们毕竟呢，这些，因为有一些老师们，他们以前是教音乐的，有的是教数学的，有的是教国文的，有的是教呢，像是不是每一科都有每一科的专业老师？结果因为他们过去生的关系，所以他们有的呢，有变成那个很严重的那个重度忧郁症，还有重度的那个躁郁症的人。那有的是比较严重的是那个渐冻人，有看过渐冻人吗？对。那他们来处理完之后呢，那很明显，你知道那渐冻人没有办法跪，你知道吗？他是不是要跪下去，全身会那个发抖，那个汗就逼出来了，甚至他没有办法讲话了。他讲话就是一直就这样子，我们还要猜字，对不对？这句话是讲什么，我们就要猜字，对不对？结果呢，就是因为他们的夫妻很用心，专程从很远的宜兰带他们过来。那渐冻人没有办法，他是不是？他渐冻人就像树枝一样，有吗？他不是这样子，要不然就是要这样子躺，对不对？你叫他这样做，他是不是不容易做？因为做了之后，他这边是不是好像有树枝给他卡掉了？是不是都全身不舒服？就他那天呢，我有看到他们很棒，他们愿意，甚至那个渐冻人啊，他那个身上有散发那个佛菩萨，你知道吗？那个光刹那样子，刹那这样子。你知道他平常呢，他这一次的因缘来是要做什么，你知道吗？就是让他不能掉到狗界去。他爱狗，爱到他养了1000多只狗。这是他过去生的因缘啊。就像我们现在带学生，你敢耍先不要给他正知正念，下辈子你还要来带哦。所以我现在因为我可能有做错，所以现在很多都是学校都是顶尖的老师来学。那学这个干什么？就是要了解他们过去发生什么问题啊。是不是拢教出一个学生的对吧？你嘛是名师无？教出一个，看你嘛是人带去赚出侪钱的，这个以前是名师伊无啦，伊无。如果你来讲传一顿是吧？那你现在就知道，只要这一世来就像我刚刚说，真心忏悔就好了。所以我刚刚说过，你的灵性要好，就是一定要念扣钟。扣钟呢，太阳可以扣钟吗？可以。好，那待会呢因为，对，很聪明。那看到那个受苦，看到那个119过去可以扣钟吗？对呀。看到那个蚂蚁在旁边爬，你可以扣钟吗？家里有蚂蚁，你扣钟完之后，谢谢，我们来一起来扣钟了所以扣完钟之后，你就可以，你还要再加几句话，跟蚂蚁说对不起蚂蚁，因为你在这个地方我不小心会踩到你，所以30分钟过后麻烦你待会呢，你就回归本位好吗？你诚心的话，30分钟之后他不见了。对。那假设他不离开的话，表示他那边还有他的因缘还没有完成嘛。你把靠心的摕一罐面包，甲đặt落去。因的话，因一世人拢免搬，死啊，装到死铁时那个面包都够他们吃，知道吗？不是，因为蚂蚁的话是我们家的是非，表示那个还没有能力还没有完，对不对？所以你要不要拼命的帮他们扣钟？你知道吗？从这个地方就可以看到你们的诚心有精啊，无精啊。我把免提测谎器来给恁测，知道不？测谎器是不是测久了之后，你知道你怎么去规避它？就那个智力神经仪表啊。你刚开始新鲜去测一下，哎呦哇！我觉得内底有一个因为张哥说你跟我讲那个某个因缘早时我们在文化中心上课的时候，有一群的觉得他们是不是仪器啊在高雄那个医院都很有名，你弄仪器已经给恁测测一测之后，你赶快没啥了吧还有从那次上完课之后，他就觉得说，他是觉得我们很伟大。我是觉得这个本来就是应该要这样子的。他们来文化中心上课，我们都还可以送给他们很漂亮的那个运动手套，什么东西你知道？他们上完课是呢，每一个人要来测呢刚才测一下都要钱嘛。在那边就很大的明显了。那他们现在就有抓到一个问题了，比如说你像肾脏有问题一去灸这时阵你马上因为你很单纯，蹦蹦去灸嘛，是不是有感觉啊？
那下一次哈，你看了你假设有防卫机制的时候，你会酒精不容易造出来哈。所以他们昨天就跟我讲说，笑得要命，他们仪器买很多，就他们现在就是很麻烦工哈，那仪器哈就等到来讲，要操作的时候你就可以规避了哦，可以规避的。但是哈，唯独很神奇，你把扣中背得很熟的话，你诚不诚心哈，那个动物就看得到了。好，比如说这个地方这个空间，比如说这个空间200年前它是一个是非地，造成呢哈这些的人的灵体都变成蚂蚁嘛，那蚂蚁是不是千百亿化身的残灵，都比这样？所以你假设呢，它这些的能量跟你这能量还没有平衡，它会一直在这个地方，可是你一直帮它扣中，慢慢它就会一直稀疏，甚至会没有。啊，你不要去喷它哦，这样理解吗？把你也来扣中的话，你像有红蚂蚁的哈，所以你看那个红色有黑色的嘛，还有白色蚂蚁，对不对？要记得，其实真的是我们人类真的好可怜。你只要知道真的有因果哈，像冯友曼博士说的，因为他看到是能量，那因为他知道能量是可以放大，啊，里面能量是可以看到，我们说有人、有猪、有马、有羊，你知道？所以等他知道的时候，可是。你要记得我们家当人很难的，对不对？好，所以以后你要了解神通到底是什么意思。那为什么每一个人好好的修的时候会有神通？那你看到神通的时候，你不要去管它。就像我们刚刚从丰原一路开车过来，我是不是看到旁边有什么东西，我不用去刻意去观察什么，对不对？你只要帮它扣中就可以了。这样子你可以理解吗？好，你们千万不要被设限住。像新北市现在发生那种说那申报的事情啊，我都扣中给他们了，我要对那个新北市发现那个受害人跟受伤者。可以，很好。这样可以。对，啊，你假设更有诚心，就一个一个，比如说那天那个天顺回去了嘛，对不对？好，你就他在一起扣中这样子，这样理解吗？因为你的能量平衡，好，其实你假设有那个神通力量的，你就知道的。其实我们有2种，第一个就是你先天来的，就是说你本来修的不错，可是后来过世了。啊，下一次再来的时候，你还是可以跟这一道感应。那你能量一直提升的话呢，你以后就这些就因为你的提升，他们就提升了，你就不用再看到他们了。那假设是这一世修的呢，因为自己有的话呢，你没有办法去控制，不去看它。可是你自己修的话，可以理解。所以对这些呈报还有发生什么问题的，你都可以直接帮他扣中。那神通呢，哈，到后来修到后来要完全看不到，就是什么？很慈悲这条路就对了，好，所以现在让大家了解扣中非常好用。所以宝岩，你的名字大声的自己念3次，再念一遍。来，我们自己念3次好不好？念名字念3次，我们来安定一下好了。来，黄金月，对，黄金月，我们就念自己的名字安定下来。对，以后呢，有没有听过啦？哈，连滚嘛，我们9足连心，你叫他的名字像3次就可以了，让他安定就好了。那像这个呈报这个嘛哈，还有现在台湾发生这些事情的嘛，这个都有因果的哦。大家知道那个比如说我们有所谓的因为6道里面很麻烦，是眼睛看得到。你们平常去外面所谓的消灾是在消什么灾？啊，消什么灾？嘿，消灾你消什么？太阳亮。本身，我觉得要消灾本身。不是台湾人很多到处喜欢有庙啊，庙这个庙都在什么？求平安啊，求平安在解厄啊。消灾解厄嘛，对不对？消灾什么？解厄什么？消除灾难。什么灾难没？希望有灾难就化掉。哪里的灾难？不知道。我定有蒙不一定啊，有时候是未来有一些灾难，所以先消除了。所以你们今天要学会来，跟着我念一遍来。冤亲，好，冤亲很简单，只要是跟我有相关的，上面是爸爸、妈妈，下面是谁？兄弟姐妹。儿女。旁边是谁？兄弟姐妹。所以它就是有直系跟旁系的，这就是叫做冤亲。可是有人说是外面的。这冤亲就是冤亲就是，然后再念一遍冤亲好了来，冤亲就是爸爸、妈妈。再来就是儿女，这个就是直系。那旁系呢？兄弟姐妹，这叫冤亲。啊，债主呢？债主就是呢不认识的人，还有什么上下关系的，老板跟你的关系，有没有？还有那个什么朋友的关系，还有你伫路边的关系。有看到路边人伫咧车祸，还是伫咧烧台无？你捌伫哪呢？
讲，哎，那安尼哇，那安尼哇，还是讲你冤家的时阵，那安尼哇，你会不会有莫名其妙的一些意念，还是安尼讲我怎么看？不相边啦，迄个叫债主啦。债主就是吼，你会记哩就是安尼咋？像郑杰，大家我讲，伊伫迄个啥物？伊咧杀因的时阵，他们过去生有因缘，你知道吗？啊，你伫边仔人毋知人的因果，安尼啊，干嘛批评讲呢？这个就叫做债主啦，啊，了解未？你是不要看点心呀？你只是要出一口气去帮他而已啊。可是你怎么知道他们前世的关系？这样理解吗？你说这一次顶心这个有就好了。我们人类的共业，对不对？你知道了之后，你只要改变自己的体质。像咱以前上非洲啊，吃很多很苦的物件不会吃的话，你怎么办？现在是我们的，因为我们的价值观已经变了，所以我们的人心啊意念不好，所以我们会常常火烧，那个细胞的油都会烧掉。所以你本来就结这个不好的恶缘啊，所以你才个取个口批评，那个这个债主啦。是不是全台湾人口2300多万人口，全世界只要有3亿人口吃你的，你嘛底下改批评的时阵，是不是这个叫做债主？你要气低你加时伊就发来啊，一个念头哦，他就马上发。啊你怎么不知道过去升起一堆的人呐哈？它不会掉。就是我就说过他的生命的共业就是这么可怕。那你现在知道的话，就用扣中就好了，你就不要再落思量啊，就不用去想他的善跟他的恶了。我们警惕在我自己不要去做那种事情，这也叫债主啦。你刚刚讲，我跟伊若无关系，啊你来乌泱之债，就像这。